平交道旁监视器画面拍下，警示灯响，栅栏也已经放下来了。骑着脚踏车的阿贝却直接闯过平交道，一路往前骑，就在下一秒。区间车刹车不及，阿贝骑脚踏车遭火车撞上，人喷飞转了好几圈，伤重不治。事情就发生在屏东南州乡七号上午约七点，阿贝不明原因骑脚踏车闯入平交道，遭列车撞上。救护人员获报赶紧到场，阿贝躺在一边，伤势严重，多处开放性骨折，头颅骨腔破裂，当场意识模糊，送医后宣告不治。哦，我看到了，脚踏车是不是在这边啊？好好好，在这边，可能要过后，过不了，被火车了。碰到了。至于为什么要骑脚踏车闯入平交道，原因还要再厘清。另外，在嘉义也发生行人闯越马路遭撞。监视器画面拍下晚上七点多，天色昏暗，还下着雨，结果一名行人从左边跨越分隔岛，要直接过马路，三一秒却被车撞上。白车迎面撞上，吓到驾驶赶紧踩刹车，救护人员获报也赶紧到场将人送医。事情就发生在嘉义县省道台一线民雄段六号晚上，行人穿越快车道，结果遭到汽车撞飞，好惊险。下雨视线不佳啦，有一个人影就这样子横越马路。不管是阿贝骑脚踏车闯入平交道遭撞不治，还是行人闯越马路遭车撞飞，真的都很危险，画面触目惊心。记者屏东嘉义采访报道。